大高雄经济拖拖拖，拢找无头路。大台南负债1000亿，弊案连连。南台湾拢无重大建设，各地安恶化。乡亲啊，若是国民党不干呢，你会甘愿无？结果是民进党不干呢，台南、高雄，你敢挡会掉呢？民进党辜负南台湾20冬，爱护民进党欢声。